据说电影《暴风》讲述土地革命时期中央红色交通线旧址的一群无名英雄与敌人斗智斗勇、坚持理想和信仰的故事。今天，我们一起来挖一挖与故事相关的历史背景。在中国革命通向胜利的道路上，曾经就有这样一条由无名英雄铺就的秘密交通线。1930年，一条途经香港、汕头、大埔、永定的秘密交通线架设起来了，先后安全护送周恩来、叶剑英、任弼时、刘伯承、聂荣臻、邓小平、邓颖超等200多位中央领导人，被誉为中央红色交通线。这也是唯一一条从未被破坏的交通线。由于当时小公园片区商业发达，在中法药房、华富电料行的掩护下，汕头交通中站作为重要枢纽，成功完成了中共党员和重要物资、文件、情报的护送任务。如今，经过重修的华富电料行主要还原了历史场景，而与之相邻的陈列馆，则更全面地展示了红色交通站的内涵。汕头保留了国内面积最大的骑楼群，是拍摄电影的最佳片场。上世纪初，借乔兹之风，汕头骑楼兴起，商埠林立，复古骑楼、斑斓嵌瓷、红砖洋房。活化保育后的小公园焕发新的生机，变身网红打卡地，文博馆群串起城市记忆，在这里读懂汕头。五虎桥宅融合汇聚潮汕文化、海洋文化、华侨文化。陈慈洪故居占地面积2.54万平方米，拥有506间厅房。这里是岭南地区规模最大、保存最完整的桥宅。中西合璧的潮汕小故宫有岭南第一桥宅的美称。最佳片场等你寻迹，让我们共同期待荧幕上的汕头。口声交织，铿锵有力，气势如虹。舞出汕头，震撼全国，走向世界。非遗文化破圈出海，一路狂飙，重焕新生。热血沸腾，激情澎湃，这很汕头。萍水相逢时，茶博人情厚。功夫茶是汕头人的待客之道，无处不茶，无事不茶，无时不茶。功夫茶更是汕头的象征，沁人心扉，功夫茶香，这很汕头。精雕细琢，匠心独运，底蕴深厚，魅力独特，这都很汕头。这么独具特色的莺歌舞、功夫茶等汕头元素是否会在影片中亮相？敬请期待。小红书